我不要用那个，我要用我的相机。不能用我的吗？我想用我的拍啊。那我先走了吗？好。小香美好可爱哦。阿姨，你的手换一只哦，因为不想让它。好可爱，真的。可以揍他。你过去啊，帮你。好。那我要干嘛？你就坐旁边的椅子啊。旁边不是有椅子？对啊。 Lady 有什么可以，给我。你就坐着。坐着。嗯，坐着。椅子旁边不是有椅子？站着。这样。你在笑什么？没有。你在笑什么？像一个死人真的。走了，走。这是什么？竞争仪式，你们要转几圈吗？你看按钮哎。你去按按看。那你会不会喷一些有的没的下来？应该会哦。上面有水管呢。虫藻。快点，幼嫩上去。不要啊，然后。潮水。咦？还是算了。是什么？信箱吧。啊，可惜是背光。你站过去，我看看。在哪？你刚是不是差点跌倒？对啊。我帮你 K 的，你赶快过去。不要让手指入镜哦。手机入镜的。等一下，然后拍起来就像这样。可以了。它好像歪的。没关系，是办法。办法很多。你再这样拿着，手指不要入镜了。这样子。你再拿这样就好了。好了。我就是脚架。你手抬起来，看墙上。这边比我们这边更闪闪。你脸转过来看我，转下来看我。你的一只手就不要走。右手撩，不，左手撩，左手。对呀。然后往前看。然后转过来看我。你往回看。看这边。眼睛张大一点。笑一下。再过去。你靠在那个栏杆上面，背对靠着，背对。靠着，拿你手去摸着。OK。这是你朋友吗？啊，你手还要这样？靠背。好恶心哦。